看较早固定分，有没有？为了新界社区发展协会长期投入社区营造，唔那改变社区，嘛得到真侪单位的肯定。把以前的记忆、回忆、老一辈的那个农村的景象，农民地景长的东西能够展现出来，收集在我们社区，给晚辈、给老一辈人来看，回顾一下。不少人看到相片，嘛想到过去农村生活的记忆，毋是伫遮大汉的居民嘛会使更较了解社区。咱这个老照片是咱古早咱的长辈一直在生活整个过程的一个记录，咱会使互咱的囡仔去了解说早期的年代。会当讲，互咱一寡以后的一寡时岁会知讲咱以前人文事物的那个好的那个一面给大家观赏。老相片虽然大部分以人物为主，不过背景嘛，互大家看到袂少过去在地的人文地景，对熟悉地方是真有帮助。我是陈雅玲，想要跟我一起从零掌握天下事吗？赶紧按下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的订阅按钮，开启小铃铛，跟我一起探讨公共议题，给您最专业的华视新闻。